好，我是花丸，今天来玩地铁跑酷特兰西瓦尼亚万圣节版。噔噔，好久没玩地铁跑酷啦，你想玩啦？那又换了架平板，没再玩了。玩家幸得一路走来成都市四川省。来了，开始了。噔噔噔噔噔噔，开始。啊，来了，就是这个。上。fuck！ 跳！还不跳？嘿，来，有 keep。心动的。不动。哦，滑板，所以滑板有什么用呢？我走。OK。然后这个游戏很简单。左右移动，上下就是跳和蹲，这么简单而已。啊，我最喜欢跑去火车上面了，火车上面超好玩。火车上面最好玩了。哇，干超吓人。Go！ 哇！弹跳，咦，差点撞到。被这差点被吃到，没呀！哇！差点跑天快的啊！What the fuck？我的名称不叫陈丽，我叫花文。我叫花痴。Go！ 250漫步，个十百千万100万1000万，一招，干一招你我讲完他妈的 ！SFA， 然后有什么东西？哦哟！哇！不知道哎。还能多加，耶！1000！没有按到开始啊！妈的，我们时间不掉吧？可以这样子。然后呢？主页形象
色。噔噔噔噔噔噔噔，哦，不错呢。噔噔噔。噔噔噔，Oh man, I lost it. Một thế,是魔鬼的步伐，是魔鬼的步伐。摩擦，是魔鬼的步伐，是魔鬼的步伐。换色星星。为什么一直死？为了好，今天我们的目标就是达到闯过这个叫7的这个人不知道他叫什么名。跳起20次的任务了，还剩5000分。问题是那个火车竟然穿过我的。OK 负，哈哈哈哈。这真是爽，就是他妈的超爽。你们一个个跟我决赛这些思路和可是3000多分我们就赢了，加油！边跑超快啊！这边跑超快，这边超快。还剩几百，就好，500，剩500。好，我们今天到此结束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可以帮我订阅或者按赞哦。我们先来开宝箱。哦耶，好厉害耶！对。好，今天到此结束，拜拜。